大家好，今天讲的第一个故事是两把柴刀，一桩离奇命案。知县12鸟妙计破此案。清朝光绪年间，青秀县有个知县名叫刘子文，虽然才20岁出头，但靠着天资聪颖，心思缜密。自上任以来，大大小小的案子都破过不少，当地的百姓都称他为刘神仙。一天深夜，刘子文睡得正香，朦朦胧胧间听到衙门口有人击鼓鸣冤。刘子文立马起身穿衣升堂，听完那人的诉状，才得知牛尾巴村又发生了一宗命案，一个名叫牛大宝的富家子弟被人杀死在家中。被人发现时，凶手已不知所踪，而且家中的100两银子也不应飞。难道又是一桩谋财害命凶杀案？刘子文心中嘀咕道。但事不宜迟，立马带着3班衙役赶到案发现场。只见受害人牛大宝躺倒在血泊之中，待仵作验明尸身后，发现身上有多处刀伤，而且都有一个明显的特征：两头深，中间浅。刘子文在屋内仔细检查了一圈，除了发现门窗紧锁外，找不到任何蛛丝马迹。而且据隔壁邻居所说，案发当晚只有牛大宝一个人在家。刘子文眉头紧锁，只能先初步断定是熟人作案。从死者的伤口来看，凶器应该是一把柴刀，柴刀刀刃呈弧形，两端翘，中间凹，是当地人家必备的工具之一，主要用来砍柴，也可以用它来防身。只有用这种刀具来行凶，才能留下两头深、中间浅的刀痕。回到县衙后，刘子文左思右想，不得其解，到底是谁杀了牛大宝？如果仅仅是为了劫财，又为什么要杀人灭口呢？刘子文望着窗外的月色，隐隐觉得这桩案子并不简单。第二天天还没亮，村子里便响起了清脆的铜锣声，伴随着咣咣的铜锣声，一个衙役在村口大声喊道：“知县大人有令，让所有人把家中的柴刀都拿到打谷场上。知县大人要审柴刀了，如果有人胆敢私自藏匿，定当严惩不贷。”这倒是件新鲜事儿，出了命案，县令不审人，竟然要审柴刀。大家虽然都对此事感到疑惑，但毕竟是县令老爷亲自发话了，也只能乖乖照做。于是每个人在自己的柴刀上写上姓名，将柴刀一前一后的摆在了打谷场上。所有人都齐刷刷的站在一旁，等着这位刘神仙来审柴刀。此时正值7月，骄阳似火，每个人都被晒得大汗淋漓，但刘子文却不骄不躁，慢悠悠地走到一长溜柴刀前，停下了脚步。在场所有人都屏住呼吸，生怕自己家的柴刀被审出个什么端倪来。只听刘子文高声喝道：“大胆柴刀，本官知道你们当中定有一把是凶器，还不快快从实招来！”可刘子文一连喊了3遍，那柴刀还是一动不动地躺在打谷场上，没有像刘子文所说的那样有柴刀出来招供。正当大家感到纳闷时，刘子文突然指着一把寒光闪闪的柴刀，大声怒喝：“既然你不说，那我就替你说，你就是那把杀人的柴刀！”刘子文的话音刚落，一旁的众人已经开始议论纷纷。言语间，一个30岁左右的男子惊恐万状地冲出人群，来到刘子文面前，跪下喊冤道：“大人，小的没有杀人了。”说话的这个人名叫薛天明。刘子文低头看了一眼跪地求饶的薛天明，继续说道：“你说你没有杀人，那你的刀怎么和别人不一样？”薛天明望了望自己的柴刀，哆嗦着说：“大人，小人的柴刀和他人的并没有两样啊。”刘子文冷哼一声道：“还说没两样？别人的刀晒了2个时辰，什么事情也没发生，但你的柴刀上却落满了苍蝇，难道不是因为你的柴刀上有血腥味，才招来了这么多苍蝇吗？”薛天明早已被刘子文的这一番话吓得魂飞胆魄，嘴中的话还未说出口，就被旁边的几个衙役上了枷锁。如此重大的一桩命案，刘子文在短短时间内就通过一招审柴刀将真凶揪了出来。牛尾巴村的百姓都对刘子文佩服得五体投地，而刘子文听到百姓对他的夸奖，只是谦虚地说道：“
南宋提刑官宋慈在《洗冤录集》中早有记载，我只是效仿先贤罢了。看到知县如此谦逊恭良，又博览群书，通晓古今，众人纷纷竖起了大拇指，称刘知县真乃神人也。可让刘子文没有想到的是，被带上公堂的薛天明却拒不认罪，说这柴刀并不是他所有，自己的柴刀早在2天前就丢了，因为害怕拿不出柴刀而被他人怀疑，于是问赵六家借了一把柴刀来充数。谁知偏偏这柴刀就是那杀人的凶器。听薛天明这么一说，刘子文不敢怠慢，马上派衙役前往牛尾巴村暗访。不到半天时间，衙役便回来向刘子文禀报称，赵六是一个无业游民，常年不在家，家中有1年弱多病的老母，赵六也不管。有人说昨天深夜看到赵六偷偷回过一次家，但没有停留多久，又匆匆走了。从赵六的老母口中得知，家中的柴刀确实是被薛天明借走了。除此之外，衙役还在赵六家中找到一件衣物，刘子文拿在手中闻了闻，衣服上有一股很浓的汗臭味，显然是刚穿过不久。将衣服展开后，又发现了一丝血迹。刘子文大为震惊，当即下令追捕真凶赵六，而薛天明因为证据不足，当场释放。捕快们领命对牛尾巴村进行了地毯式搜索，但赵六就像人间蒸发了一样，连半个人影都找不到。一晃半个多月过去了，眼看案情没有丝毫进展，急得刘子文在书房中直踱步。一连串的疑问涌上刘子文的脑海，这赵六究竟逃去了何处？如果他真的是凶手，为何把柴刀留在了家中？而更巧的是，薛天明的柴刀早不丢晚不丢，为何偏偏在这个节骨眼上丢了？正当刘子文一筹莫展时，门外又响起了击鼓的声音。只见一胖一瘦2个人争论着走上公堂打官司。令人意外的是，2人争吵的原因竟也是因为一把柴刀。旧柴刀的案子还没有头绪，新柴刀的案子又来了，这让刘子文心中更加气恼起来。刘子文一番询问才得知，原来是瘦子的柴刀不小心砍到了石头上，崩裂了刀刃。于是他问胖子借了一把旧柴刀，准备到山上砍一些新柴到城里卖，顺便买一把新柴刀。瘦子来到深山，砍了满满一担上好的新柴，正心满意足的准备下山，突然从山洞中走出来一个人，说是要花钱买他手中的柴刀。瘦子说这柴刀是问别人借的，不能卖。可那人并不死心，将价格抬高到5两银子。瘦子吃了一惊，心想5两银子能买10把新柴刀，到时候只需要多买一把新柴刀还给胖子，便可从中狠狠赚一大笔钱。至于胖子，一把旧柴刀换新柴刀，换谁不乐意呢？于是瘦子拿旧柴刀换了5两银子，乐呵呵的下山了。瘦子是一个狗肚子里装不了2两油的主，占了便宜就逢人就讲，可世上哪有不透风的墙？当瘦子乐颠颠的将新柴刀还给胖子时，胖子却耍起了无赖，说那把旧柴刀是自己的传家宝，要么就将旧柴刀还给他，要么就赔他5两银子。瘦子嘛，他是趁火打劫，2人争执不休，谁也不肯退让半步，于是来到公堂打起了官司。刘子文问瘦子是在何处将柴刀卖于何人，瘦子一一作答。刘子文心中已经有主意，于是对着胖子开口道：瘦子没经过你的允许，擅自把你的柴刀卖给他人，这是确实做的不厚道，你的要求合情合理，你先回去，明天再来公堂，到时一定会还你一个公道。知县大人都开口了，胖子也不好再多说什么，对刘子文说了几句感谢的话后就转身离开了。第二天天还没亮，胖子就满心欢喜的来到县衙问刘子文要个说法。谁知胖子前脚刚踏进衙门，后脚就被一班衙役五花大绑起来。可怜的胖子还没弄清发生了什么事情，10大板就冲冲打在了身上，痛得胖子嗷嗷直叫。看着面前若无其事的刘子文，胖子大声喊道：你这县官怎么平白无故打人？说好今天给我一个交代，现在我来了，你竟然喊人打我，我冤枉啊！冤枉，那就再打10大板。刘子文冷笑一声说道。
紧接着又是噼里啪啦10大板子，胖子已经被打得皮开肉绽，不敢再喊冤了。见胖子不再吭声，刘子文才继续说道：“你见钱眼开，本官打你这20板子是为了帮你，让你长点记性。本官一向说话算数，说给你一个交代就给你一个交代。”刘子文话音刚落，就将一样东西扔到胖子身边。胖子揉着屁股抬眼望去，正是自己那把旧柴刀。胖子自知理亏，只能将打掉的牙往肚子里咽，拾起身旁的柴刀，跌跌撞撞走出了衙门。本以为能够白赚5两银子，没想到银子没赚着，还白挨了一顿打。胖子真是有苦难言。原来刘子文从瘦子的口中得知，高价买柴刀的不是别人，正是失踪了半个月的赵六。根据瘦子提供的线索，刘子文顺利的将赵六抓捕归案。经过一夜审问，柴刀杀人案已经明朗。刘子文立刻派人私下贴出告示，只见告示上写着：牛尾巴村杀害牛大宝的案犯赵六现已落网，本人对所犯罪行供认不讳，县衙大牢，秋后问斩。民众看了告示后，纷纷对刘子文赞不绝口，说刘子文真是百年一遇的好官，真凶已经浮出水面。薛天明也松了一口气，终于洗清了嫌疑，还了清白。就在案情真相大白的第二天，薛天明神采奕奕地走在大街上，先在城中转了一大圈，接着又哼着小曲往回走，正想出城，突然听到身后有人大喊：“站住！你这个偷刀贼！”薛天明还不知道发生了什么，就被一个人拽住了衣袖：“你偷了我家的柴刀，快还给我！”薛天明感到莫名其妙，气愤地说：“胡说！我的柴刀用了10年不曾离身，怎么成了偷的柴刀？”陌生男子哪里肯罢休，撸起袖管对薛天明叫嚷着，说不还柴刀就对他不客气。薛天明见说理不过，便和他厮打起来。恰巧此时刘子文路过，掀开轿帘问他们二人为何打架。两个人见知县大老爷在此，纷纷跪地求个公道。听完二人的诉说，刘子文问薛天明：“你的柴刀不是前几日丢了吗？怎么方才又说10年没有离身？”薛天明听刘子文这么问，一下子慌了神，颤颤巍巍地说：“我的柴刀前几日确实是丢了，但又找到了。在何处找到的？”“回大人，在山坡上。”“把你的柴刀拿给本官看看。”薛天明不敢怠慢，慌忙将柴刀递给刘子文。刘子文接过柴刀，从头到尾仔仔细细观察了一遍，忽然脸色一变，对薛天明怒喝道：“大胆恶徒，还想狡辩！这半个月以来，下过1场大雨，3场小雨。你说你的柴刀丢在山上，可本官却未曾在你的柴刀上见到半点锈迹。你的柴刀根本就没有丢，而你就是杀害牛大宝的真凶。”薛天明面如死灰，双腿一软，一下子瘫坐在地上。为了免受皮肉之苦，只好将自己的罪证一一交代了。原来薛天明与牛大宝是赌友，有一次薛天明赌钱输急了眼，看着旁边手气正盛的牛大宝，便想着借50两银子用来返本，但没想到牛大宝非但不借钱给薛天明，还对他冷嘲热讽。薛天明怀恨在心，尾随牛大宝回到家，趁着牛大宝熟睡间，用柴刀将他杀死在床上。那天刘子文审柴刀时，刘子文由于心虚，害怕露馅，于是向赵六的老母借了柴刀。没想到赵六的柴刀上竟然沾着血迹，他竟然阴差阳错的被审了出来。但柴刀的主人是赵六被证实后，薛天明暗自侥幸，以为自己躲过了一劫，但没想到天网恢恢，疏而不漏，自己竟然栽在了一个陌生人手里。其实刘子文一开始就觉得薛天明身上疑点甚多，只是缺乏证据，一直拿他没办法。在赵六被抓捕后，案情终于有了突破，他暗中派人偷偷监视薛天明，并且设计了今天的一出好戏，让薛天明自投罗网。那个喊丢柴刀的陌生男子就是刘子文派出去的捕快。既然赵六不是凶手，那他为什么要畏罪潜逃呢？原来那也赵六在村子里偷了一头耕牛，用柴刀杀牛时溅了一身血，柴刀上也沾满了牛血。杀完牛后，
赵六偷偷溜回家中，换了一身衣服。由于太过慌张，将柴刀忘在了家中。第二天又碰巧听到刘知县正在审柴刀，误以为是自己偷牛犯了事，于是跑到山上找了个山洞躲避一阵。没想到因为花了5两银子买柴刀防身，暴露了踪迹。至此，本案真相大白。这桩奇案，刘子文先是能想出审柴刀的招数来破案，虽说是效仿宋词的洗冤录籍，但足以看出他的聪明机敏、博览古今。然后又设计让衙役伪装成陌生人，迫使薛天明自投罗网。可见这一切都在刘子文的运筹帷幄中。最后仅凭柴刀上没有铁锈这一处细节，便可断定薛天明在说谎。可见刘子文办案谨慎，观察入微之至，通过楼槽打兔子，破了杀人案，还顺带逮住了头牛贼，同时又恶狠狠地教训了一顿见钱眼开的可恶之徒。此案告诫后人，切不可见钱眼开，唯利是图，最终只是害人害己。正如那句老话所说，人作恶，天不容。新来的朋友不妨动动您发财的手长按点赞3秒钟，您的支持是我最大的动力，点赞加关注永远不迷路。接下来我们再讲一个故事，患者离奇身亡，知府查案却揪出了另一桩谋害亲父案。这是一桩发生在清朝乾隆年间的奇案，案件之离奇令人匪夷所思。一位病人先后2名郎中开出药方，但奇怪的是后一张药方只比另一张药方多了一味黑灵芝，这到底怎么回事？清朝乾隆年间，徽州城有一位远近闻名的名医叫王汉文，不仅医术高明，而且医德高尚，周边百姓对其称赞连连，人送外号赛时针。这天清早，王汉文正在为几位病人抓药，忽然从门口冲进几个彪形大汉，只见他们手里抬着担架，口中喘着粗气。还没等王汉文说话，旁边一位身穿华服的公子便抢先说道：“王大夫，拜托您快救救我父亲，今天一早不知道怎么的，他就突然晕倒了，一直到现在都昏迷不醒。”王汉文赶忙让几位壮汉把担架放下，随后伸手为病人打脉。片刻后，王汉文抬起头，脸色凝重地对华服公子开口道：“病尊患的是心疾，目前情况很不乐观，气息脉搏都很微弱，想必这样已经很长一段时间了吧？”华服公子点点头说：“我父亲自患病以来已经卧床2个多月了，今天一早我去给他喂药时才发现他已经昏迷了。之前一直是找城中李郎中诊治的，但今天李郎中诊脉后却脸色一变，让我赶快前来找你，说不定还有一线希望。”王汉文听后摆摆手：“严重了，李郎中的医术并不比老夫差，不知药方带来没？”“带了，带了。”华服公子赶忙从衣袖中掏出药方，一边递给王汉文，一边说：“来之前李郎中特意交代过了，说是让你看看用药是否有不妥之处。”王汉文接过药方，点头自语道：“这些药都很对症，用量也恰到好处，但其中缺少了一样最重要的东西，恰巧老夫昨夜在一位采药人手中买的，用了它，你父亲的性命一定能保住。”一旁焦急等待的华服公子听后面露感激之色，对着王汉文做了一切就有劳王神医了。事不宜迟，王汉文立马提笔写下药方，接着吩咐伙计前去抓药。一旁的华服公子惊奇地发现王汉文的药方上只比李郎中的多了一味黑灵芝，不到半个时辰药就煎好了。王汉文亲自拿着药来到病人跟前，一口一口将汤药喂入病人口中。药喂好后，王汉文才神色一缓，对华服公子说：“你父亲应该没事了，1个时辰后便会醒来。”华服公子对王汉文说了几句感激的话，便开始自我介绍起来。原来这个病人便是城东大户方秀生，手中掌管着好几家绸庄，而眼前的华服公子便是方秀生的独子方五金。正当2人交谈间，一旁突然传来了几声咳嗽声。方五金起身一看，大喜过望，对着王汉文喊道：“王神医，我父亲醒了，您真神了。水，我要喝水。”
方秀生嘴中传出沙哑的声音。王汉文赶忙让伙计端来一碗水，可正当方五金想要喂父亲水喝时，方秀生突然一声惨叫，四肢抽搐，紧接着吐出一口血水，之后便再也没有动静了。一旁的王汉文也察觉到了不对劲，迅速来到方秀生身旁，将手搭在方秀生的脉门上，语无伦次的念叨：怎么会这样？怎么会这样？眼前的方秀生已经气息全无。更让王汉文吃惊的是，从方秀生的七窍中竟然流出了乌黑的血水。遭遇突来变故的方五金趴在方秀生的身上放声痛哭，不知哭了多久。方秀生突然起身，一把抓住王汉文的胸襟，对着已经发懵的王汉文厉声喝道：你到底对我父亲下了什么毒？我父亲与你无冤无仇，你为何要这般加害于他？你这个黑心郎中，我要拉你去告官！哼！说着，便命随从抬起担架，拖着王汉文来到徽州府衙门。公堂上，知府周生正襟危坐，一拍惊堂木，喝道：来者何人？所谓何事？方五金哭诉着道出了事情的原委。听罢，周生命人将方秀生的尸首抬上公堂，带人揭开白布一看，果真如方五金所说，方秀生浑身发黑，七窍流血，显然室中剧毒而死。周生看到方秀生如此惨状，不由勃然大怒，冲着王汉文吼道：好你个王汉文，身为一个郎中，本应救民众于水火之中，而你却这般歹毒，下要谋害方秀生，你可知罪？王汉文连连摇头道：大人冤枉啊，我与方秀生素不相识，又岂有害他之理？小人怎么也想不明白，这一副救命汤药怎么就变成害人毒药了？这么说，你承认你熬制的汤药里有毒了？小人行医多年，从方秀生的七窍流血的死状来看，确实室中剧毒而死无疑。可我就算是一命偿一命，也要把到底是哪一味药出了问题搞清楚。周生见王汉文说的诚恳，点点头开口道：这样吧，本官带2个郎中随你一同去医馆取证。医馆门前早就聚满了人群，他们议论纷纷，大家都说王神医平日里为人亲切和蔼，不但亲自坐诊抓药，而且当场给重病号煎药服用，不像是会干出这种事的人。周生带着王汉文和刚请来的2名郎中一同进入了医馆，又吩咐几名捕快在门口把守，不许让任何人进来。一位胡姓老郎中照着方秀生给出的药方，各种药材都抓了一大把，然后吩咐伙计每种药材都分别用药罐加水煎汤，其中便包括那枚切去一片的黑灵芝。不到半个时辰，药便都煎好了。胡姓郎中和另一位郎中早就拿着银针准备试毒，10几味药都试过了，银针仍未变色。大家都把目光聚集在最后一罐放有黑灵芝的药罐里。只见胡姓郎中将银针深入药罐，一阵搅动后，他拿出了银针。看着整根变黑的银针，在场众人的惊叫出声，不言而喻。这黑灵芝含有剧毒，是害死方秀生的罪魁祸首。方五金瞪圆双眼，对王汉文吼道：姓王的，你为什么要用黑灵芝下毒害死我的父亲？你还我父亲的命来！王汉文哭丧着脸说：我也不知道这黑灵芝怎么会有毒啊，老夫一生救人无数，又怎会害人呢？姓王的，事到如今你还想狡辩？原来一切都是你的阴谋诡计！方五金气愤地说道。看2人争执不下，周生蹙着眉头道：你们俩人先别吵，王郎中，本官问你，这枚黑灵芝是从何处所得？王汉文不假思索道：回大人，这黑灵芝是我从上山采药的李二牛手中购得。李二牛为人老实，每次采到新鲜的药材都会前来出售给我。昨夜我看这黑灵芝大如海碗，便花8两银子买下了它。可没想到，周生丝毫不敢怠慢，立刻打道回府，并派2名差役将李二牛带上公堂问话。不多时，李二牛就被差役带上公堂。只见他穿着一身打满补丁的粗布衣裳，一见周生就跪地喊冤道：大人冤枉啊！小人只是一个上山采药的普通百姓，
怎么会用有毒的草药陷害王郎中呢？周生微微一笑说：“本官也没有说你用有毒的草药陷害王郎中啊，本官只是想知道你是从何处采摘到的这枚黑灵芝。”听知府这么一说，李二牛才一缓神色，抬头解释道：“回大人，昨夜我路过东山脚下，看到邻居赵寡妇正在坟前祭拜他的亡夫，我上前跟他打招呼，他说他亡夫的坟上长出了一枚硕大的黑灵芝，让我采了去卖钱。我上前一看，知道这黑灵芝是值钱的好东西，就问赵寡妇为何不自己采了卖钱。他说他家里不缺钱，就把那黑灵芝让给我了。然后晚上就带着黑灵芝来到了王郎中的驿馆。”周生心想，这李二牛面相老实，不像是会说谎的样子，难道是这黑灵芝本身就含有剧毒？看来这事还是得请教王汉文。于是周生命衙役将王汉文喊进公堂，对王汉文说：“王郎中，方才李二牛说这黑灵芝是从一座坟墓上采来的，可他为什么会含有剧毒呢？”王汉文深思片刻，开口道：“这个老朽当下也不能断定，不过老朽想先看看那罐从医馆带来的汤药，先查出它究竟含有什么毒再说。”周生命衙役将药罐端到王汉文面前，只见王汉文伸出带着镣铐的双手，捧起药罐凑在鼻尖先闻了闻，摇了摇头后，又伸出食指探入汤药中，然后迅速将蘸有剧毒汤药的手指放进了嘴里。周生看着眼前的一幕愣住了，他以为王汉文想畏罪自杀，马上命衙役上前阻止，可话还没说完，王汉文便扑通一声倒在了地上。周生赶忙请郎中来为王汉文解毒，幸好王汉文所识不多，不到半个时辰便醒了。醒来便沙哑地对知府周生说：“大人，现在老朽能断定这剧毒就是砒霜，怪不得方修生喝下后会七窍流血而死。”周生这才明白，王汉文方才是以身试药，这下周生再也不怀疑他了，当即让衙役下了他身上的镣铐。王汉文接着说：“若是天然生长的黑灵芝是绝不会含有砒霜之毒的，莫非是坟墓中原本就含有大量砒霜？”周生觉得王汉文说的有理，立马带着一班衙役仵作来到李二牛所说之地。当掀起棺盖，一副全身发黑的骨架赫然展露在众人眼前。王汉文一阵唏嘘，此人定是中剧毒而死，难怪长在顶上的黑灵芝剧毒无比了。原来如此啊！看来本案并不如想象中的那么简单。很快，赵寡妇被带到现场，在铁的证据面前，赵寡妇自己再也躲避不过，便一口气将如何毒害亲夫的罪行全招了。原来赵寡妇的丈夫生前吃喝嫖赌样样俱全，好不容易便对赵寡妇拳脚相加，在丈夫的百般摧残下，赵寡妇终于狠下决心，上街买来了砒霜，趁着丈夫醉酒后，偷偷将砒霜下入醒酒汤中。周生听完赵寡妇的供词，质疑道：“既然你丈夫是被你用砒霜毒死的，那你为何还要将坟墓上长出的黑灵芝转送给李二牛卖钱？难道你不知道这黑灵芝含有剧毒吗？”赵寡妇颤颤巍巍地说：“这不关我的事，这黑灵芝其实并不是从坟墓中长出来的，而是城中给我丈夫治病的李郎中胁迫我插在丈夫的坟前，然后让我转交给李二牛的。我一开始觉得蹊跷，并没有答应他，但他却说他早就知道我丈夫的不是痨病，只是普通肺炎而已，自己只是想多挣钱，不然早就把他治好了。他死得好冤啊，一定是被人下毒害死的。我害怕事情败露，便只好答应了他。”事不宜迟，李郎中被几名衙役迅速逮捕，带到公堂上问话。看着眼前的人证物证，李郎中知道自己无从狡辩，面如死灰地交代了自己的罪行。原来李郎中嫉妒王汉文医术高超，抢了自己的病人，于是才想出了一招借刀杀人之计。这枚黑灵芝是先用砒霜药水浸泡过的，没想到自己机关算尽，最终还是搭上了自己的小命，还落得个被外人唾弃的下场。可怜的赵寡妇也被判了死刑。至此，这桩奇案真相大白。其实从王汉文口中也可得知，
李郎中的医术也并不差，只不过内心太过焦躁，嫉妒心太强，见不得他人好，所以最终害人害己，落得万人唾弃的下场。所以此案告诫我们后人，一定要学会平衡自己的心态，多从自身找原因。有些东西不是你的就不是你的，一定不要让嫉妒心蒙蔽了我们的双眼。本案其实王汉文也有过，那就是没能好好把控药材。作为一个郎中，首先就应该确保自己的药材没问题。如果王汉文能早些发现黑灵芝有问题，也不至于让悲剧上演。各位听友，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关注我不迷路，每天带你看匪夷所思的古代奇案与民间故事。谢谢收看。